主料，土豆150克，辅料，枸杞，盐，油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土豆洗净后定熟，枸杞切成更小的粒，蒸熟的土豆去皮，放入保鲜袋中，用擀面杖压成泥，喜欢细些的多压几遍，喜欢粗些的少压几次。我喜欢粗点的，所以没有完全压碎。锅中放少量油，炒土豆泥，加上枸杞碎，加上适量的盐一起炒，最后用模具让它形成自己喜欢的图形即可。烹饪技巧：炒土豆泥的时候动作要快，否则会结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